其实没什么话好讲哦。那个这样子啊，我们这个奇葩哈林小队第二季哈，这个募资中啊，募资中的哦，欢迎大家，我们都期待好久，等好久，然后敬请期待，是吧？拜托，哎呦，是吧？哎呦，拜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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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人家播的时候啊，发现啊。没有我了，叫做奇葩小队，那就不叫哈林小队了啊！不会不会不会，不可能！我跟你讲，这个很危险，这个家伙，我一直觉得他有这个心里面有这种坏心眼。对，我就是因为本来是希望这个奇葩哈林小队就一季一季就一直接着骑，对，就你看你不找我，肚子要维持这样很不容易啊，是我的不错，而且他坚持要穿车衣。你看我们多配合，哎，拜托，我还特别搞这个有领带的车衣，多好看，蛮特别的。祝主持人奖的获奖人，我们的奇葩哈林小队，欢迎我们的哈林哥、朴学亮、小刀、柯有伦、张庭湖、周雨天，哈林哥好，恭喜恭喜，好，是哈林哥来这个T点这个地方，麻烦我们跟大家一起来这个做一个贴板一些，好好好。近一点，近一点，近一点。好，哇，酷，帅，好，哇，再多一件呐，好，来，我们这个大家集。大家紧一点，紧一点，来，我们先拍照正前方的摄影群，好不好？视线先一起看向正前方，正前方，好，正前方，大家一起这个趁这时刻捕捉一下我们这个奇葩哈林小队的主持群，恭喜得奖！来，正前方，正前方，右手边，来，大家的右手边的摄影群，来，我们视线一起，好好好好好，哈林哥由你来这个主导，没问题，好，左边，左边。好，还有后面哦，还有后面，还有后面的摄影机们，来，好，挥个手，挥个手，需要他们一起看向大家的这个摄影机，来，没问题，来，有 Q 有镜头，好，好棒，好棒，好，好，左边上面。好，拍照的部分 OK 了吗 ？OK 了吗？大家，好，来，我们说，哦，好，跳跳，来，哈林哥指挥，哈林哥指挥一下，哈林哥说 jump， 然后就跳起来，好，酷。好 ，OK 吗？好，那我们送上麦克风，这段直接开放给媒体的朋友来直接进行提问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谁先来？直接来，直接来，来，直接问了。谢谢。啊，其实没什么话好讲哦。那个这样子啊，我们这个奇葩哈林小队第二季哈，这个。募资中啊！募资中的哦，欢迎大家，我们都期待好久，等好久，然后敬请期待啊！那这个其实我本来觉得节目啊会得奖，就没有想到是主持人得奖，所以有一点点美中不足啊！哎，对呀，对，希望呢评审那个应该这个更好心一点嘛。这干嘛？已经就这样，把三个奖项呢都。不过主持人得奖的话，有一个好处就是大家都可以上台来分享这个。荣耀的时刻，因为这个说老实话，这也辛苦过一段时间了。不过我觉得有一件很重要的事，就是，我不是为了做节目来骑车的，我是因为喜欢骑车，所以做这个节目。所以啊，做完我觉得意义就是啊，活到老玩到老，这个是我觉得最开心的事情啊。谢谢这个幕前幕后的朋友。现在规划嘛，理论上，应该要找新的地方了。对，法国、意大利之类的哈，希望啦，希望。总要这样想嘛。这个要有规划，因为包括了时间、行程，
然后工作人员的调配，这个是工程蛮浩大的。嗯，好，好，还有谁要提问的吗？谢谢啊？这还会是原装阵容吗？是吧？拜托，哎呦，是啦，哎呦，拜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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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人家播的时候啊，发现啊。没有我了，叫做奇葩小队，那就不叫哈林小队了。啊，不会不会不会，不可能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很危险，这个家伙，我一直觉得他有这个心里面有这个坏心眼。对，我就是因为本来是希望这个奇葩哈林小队就一季一季就一直接着骑。对，就你看你不找我，肚子要维持这样很不容易啊。是我的不错，而且他坚持要穿车衣，你看我们多配合。哎，拜托，我还特别搞这个有领带的车衣，多好看，蛮特别的啊。只有你比较好看哦、oh。 好，还有人要提问吗？谢谢大家，还有人问你吗？那就这样子哦，恭喜，谢谢，谢谢阿林哥、亮哥，谢谢大家。